Hello， 大家好，来新加坡也有一段时间了，今天来给大家介绍一下这里的小动物们。这几张图片都是在家里拍到的，现在鸟们都忙着筑巢呢，还抓拍到了一张鸟飞在空中的照片，一个好大的黑影。这2张是在外面拍到的。小鸟们在抢食物呢。这里的动物还是非常可爱的，如果是在中国肯定看不见这样的。